呀，生宝宝了，我当姥爷了。我今天是立春呐，不声不响的生了3个小宝宝，看，哎呀，是萌萌可爱的，非常健康，3只啊，3只宝宝。哎呀，你不声不响的就生了，我先给你找坐月的家，你知道吧？知道吧？哎呀，谁接回家坐月的啊？知道吧？哎呀，还打呼噜，跟你说这个猫妈打呼噜，一会儿给你好吃的啊，那给你好好补补。3只小可爱的，看，3只小金渐层，哎呀，真好。给妈妈补充营养。哎呀，多吃点下奶啊！你不声不响的就生小猫呢？啊，妈妈。我来看看老大，哎，老大长得挺好的，像妈妈。然后老二，哎呀，老二长得也行。哎呀，刚出生啊，立春。哎呀，今天立春。